拿了点小鱼，这是我老公头2天和我二哥打了3天才打这血，纯野生的，给它化上了，晚上炖鱼。泡点大米，晚上捞点饭。我老公不愿意吃那电饭锅焖的饭，随便吃这捞的饭，就说捞着饭比那个电饭锅焖的饭好吃。给它泡上，晚上我捞。今天这小天儿挺暖和的，房檐子都滴到水了。小乖，你和谁来的？来找小黑玩来啦？这家玩的高兴。龙哥开始挤鱼了。一早上拿屋里一盆鱼，这一化了也没多少啊。这小鱼还挺好。那你这挤鱼了，我就得做饭去了。我要开始做饭了。这龙哥都挤上鱼了，我先把饭捞出来。一会儿，龙哥说的他炖鱼。东北大妹子儿长得贼有样，柳叶眉，杏核眼，美腿也挺长。广场舞跳起来，看了都鼓掌。谁看上这样媳妇儿，简直烧烤香。东北大妹子儿天生有点犟，瓜子儿脸，樱桃口，两眼水汪汪。2人转唱起来，听了就是爽。谁许个这样媳妇儿，贼拉有眼光。东北大妹子儿那是贼漂亮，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来人待客还能喝2两，勤俭持家还孝敬咱爹娘。东北大妹子儿那是贼漂亮，手绢儿玩得好，秧歌扭得浪，9腔18调全都会唱，能说会道，爱你没有商量。东北大妹子儿天生有点犟，瓜子儿脸，樱桃口，两眼水汪汪。2人转唱起来，听了就是爽。谁许个这样媳妇儿，贼拉有眼光。东北大妹子儿那是贼漂亮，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来人待客还能喝2两，勤俭持家还孝敬咱爹娘。先把酱炸熟了再放鱼啊。这是鱼血，有点水。今天喝太多汤了。这土豆，得放点土豆行，这土豆炖好了比鱼都好吃。这土豆，这汤有点少，得搁点酱。你再搁点酱吧，刚才你搁的酱有点少，搁一勺，搁1勺不能咸呐。搁点大酱，这是纯东北大酱。太淡了不好吃。这多重？对，打鱼酱太淡了不好吃。有时间。人13香都先搁，你咋后搁呢？后搁哪有先搁？先搁放锅前，你先做啥菜呢？炖鱼得后搁，哎，好油，盖锅开炖呗。炖点速度呢。这龙哥把鱼都快做好了，我再打2个鸡蛋，一会儿煎点鸡蛋。这买这鸡蛋就没有咱们个儿家的鸡蛋皮厚，这一碰就打。
人就炖好了。这小鱼儿炖的挺有食欲啊，得放点香菜，吃着又是一个味儿。出锅了，这一看都比我炖的好吃。这鱼都出锅了，我再煎盘鸡蛋。瞅这鸡蛋煎的怎么样？好，焦黄。不是我煎的好，是咱家的油好，煎出来的鸡蛋就焦黄。放点圆葱，那个油放不少油呢。放点盐。这圆葱不能炒时间太长了，炒时间太长了就不好吃了。出锅了，这一盘好像装不下。大家好，我是龙嫂。饭做好了，我们要吃饭了。今天老公下厨做的打酱鱼，看看有没有食欲。妈，你尝尝你儿子炖的打酱鱼。尝尝听。尝尝，我还煎了盘鸡蛋。还是挺有鱼味儿。咱们这都是野生鱼，只有鱼。挺好吃。也不咸。这样正好。吃咸了还有喝水。给我老头给妈吃。也汤了。搁圆葱一炒也挺好吃。这像葱多日子了。这个圆葱你说搁多长时间了？还是我收前买的？那啥时候了？都搁几个月了。属圆葱的堂哥。这土豆比鱼的好吃。今天药物好像吃多了，这心都直嘚瑟呢。吃一遍了。吃4片呢，是不是吃多了？吃俩人给。那这感冒不愿好啊。你谁吃？你吃3顿，一顿吃俩。我寻思一顿吃4片顶过来得了。不行。太多了。我今儿这一天都挺难受。4个心脏。这感冒不爱好。看啥都没有食欲，都不想吃。这2天多暖和，一到中午外头都开化了，房檐子都滴着水了。你今天没出去溜达去？出去了。出去溜达多带点儿，那头发绞的有点短了。短也不短，我戴帽我也不盯着，你照再高呢。今天二哥没张胆子去呢。张我也不去，算了。可别去了，这都你们俩打好几天鱼，才打这点鱼，一顿就吃了。这心咋这么嘚瑟呢？这心。要吃多了，我怕压呀。那吃完饭还能吃药吗？不能吃了。吃4片吃1顿就行。这爸都嫌我吃多了，又吃了。我寻思一回多吃点儿，是不是一下就好了？酱鱼。这叫咱咋不吃这鱼呢？酸菜土豆吃呢？是。我不愿意吃土豆。你别吃土豆。
吃2碗饭了， 3碗就给你吃2碗。这1碗饭还没吃进去呢。那费劲嘛，感冒了。吃啥都没有食欲。瞅这鱼，瞅着挺好吃，就不想吃。我这鼻子是疼气儿。一会儿你给吃点感冒药吧。你们慢慢吃吧，不吃了。我这喝酒杀酒呢嘛。菜整的挺好，没有食欲，不想吃。我替你吃的啊。你吃吧，你多吃点儿。那凑。